当尼古拉斯·布尔巴基在1950年代向美国数学学会递交申请时，他已经是当时最具影响力的数学家之一。他在国际期刊上发表了许多研究，所撰写的教科书也成为了教学必读物。然而他的申请却遭到果断拒绝，原因只有一个，尼古拉斯·布尔巴基本人并不存在。20年前的数学教学混乱不堪，许多颇有成就的数学家在一战时失去了性命，使得该领域变得支离破碎。不同分支使用不同的方法论来追求自己的目标，缺乏共同的数学语言，导致数学家们很难分享自己的成就并拓展自己的研究。1934年，一群法国的数学家受够了这种现状。在享有声望的巴黎高等师范学校就学期间，他们发现自己所用的微积分教科书上的内容竟然如此脱节，因此他们决定撰写一部更好的教材。他们的小组很快有了新成员的加入，随着项目的扩大，他们的野心也越来越大。他们的最终成果便是《数学要素》，即一个创造了统一逻辑框架的论文合集，合并了每一个数学分支。该书的内容以一组简单的公理开篇，用来支持其论点的定理和假设。此后，该书的作者们得出了越来越多复杂的定理，与各个跨领域的结论相对应。但为了能够真正揭示理论的共同点，这群人还需要制定一套适用于各种各样问题的统一规则。为此，他们为一些重要的数学概念赋予了新颖、清晰的定义，包括函数。一个普遍的解释是将函数比作机器，它接受输入项并产生输出项。但如果我们将函数想象成连接两组数字的桥梁，我们就可以定义它们之间的逻辑关系。比如，将一组设为数字，一组设为字母，我们就可以将函数定义为每一个数字的输入项都有相同字母的输出项，但这并不能建立一个有趣的关系。或者，我们可以定义一个函数为每一个数字的输入项都有不同字母的输出项。第二个函数确立了一个逻辑关系，对输入项执行一系列操作，会对其映射的输出项产生相应的影响。小组成员开始根据函数如何映射输出项来对其进行定义。如果一个函数的输出项来源于一个独有的输入项，他们便将其定义为内射函数。如果每个输出项都可以被映射到至少一个输入项上，那该函数就被称为满射函数。在双射函数中，每个元素都有一一对应的输入项或输出项。这就让数学家们得以构建能够在函数域中来回转换的逻辑。他们对于抽象原理的系统性解释与数学是一门直觉科学的普遍看法形成了鲜明的对比，而且后者认为对逻辑的过度依赖限制了创造力。但这组叛逆的学者毅然拒绝了传统，他们在为这个领域带来革命，并想用一个噱头来纪念它。他们决定将数学要素和其余所有的研究成果用一个集体化名发表，尼古拉斯·布尔巴基。在接下来的20年中，布尔巴基名下发表的研究变成了标准参考资料。这组数学家也像对待自己的研究一样，一直非常认真地对待这场恶作剧。他们凭空创造了这个数学家，声称自己是一位隐居的俄罗斯天才，只与他指定的合作者见面。他们还以布尔巴基的名义发送电报，宣布了他女儿的婚礼，并公开羞辱了所有质疑他存在的人。但到了1968年，他们无法再继续维持这场骗局，于是以唯一可行的方式结束了这场恶作剧。他们公布了布尔巴基的布告，里面包含了许多数学双关语。尽管他已经去世，但这个以他的名字命名的组织至今依然存在。虽然他的成就并不包含任何重大的发现，但布尔巴基的影响体现在了很多现代的研究中。现代对形式证明的重视很大程度上要归功于他严谨的方法。尼古拉斯·布尔巴基可能是虚构的，但他对世人的遗赠是真实存在的。准备好继续学习了吗？观看这些视频，挑战您的认知，或者掌握您所不知道的知识，订阅并保持好奇心。